好的，接下来我们来进行一些蜂鸣器的进阶操作。那刚才我们讲过，我们可以透过 melody 的控制，还有透过 note durations 的这两个阵列的控制，来控制这首歌的旋律的播放。所以我们现在想来改变一下刚才我们所播放的妹妹背着洋娃娃。那我们现在想把它改写成我们大家所熟知的另外一首童谣，那的前两句，譬如说是小星星。那么，所以在画面上，请大家可以跟着我一起操作。那小星星的那个音符呢，就是前两句的音符是哆哆嗦嗦啦啦嗦，所以我们可以想见，就是把它改成中央音的部分，就是改成了 C 4C 4，然后 G 4 G 4，然后 A 4 A 4，然后再回到了 G 4，然后第二句是发发咪咪瑞瑞哆，好，发发咪咪瑞瑞。大家注意一下，因为他们是同一阶，所以都好。我们就示范前两句就好。那同样的，我的 melody 现在只剩下两小节，那所以我的这个 duration 也要跟着对应的修正。那它的这个前两句的这个音符的长度是，就是假设是8分音符8分音符这样子，然后只有最后一个音是2倍长。好，以上这样子呢，我们就完成了第一个更改这个音符跟这个还有它们长度的设定。我们来执行看看它的结果。现在我们进行烧录的程式的部分。好，烧录完成了，我们要按下 Reset 键，看看我们刚才所写入的小星星是否能够正常的来发出声音。诶，好，大家有发现我们刚才真的是不小心的写错了一格，少了一个8度，所以音阶的音色就会不同。我们再修正一下，重新的烧录。好的，烧录完毕，我们再来试试看，按下 Reset 键。好，这就是我们期待的小星星。那好。那第二个部分，我们要操作的进阶的这个实验的部分，是想要尝试的改变这个旋律的这个节奏。所以刚才在我们刚才在这个画面上第108行的地方，我们有说每一个 note duration 是3000除上 note durations， 然后括号 note 这样子的一个看它是几分音符的状况。那其实它也代表了这个音的延续的时间周期，所以我们现在尝试的想要把它改变成从3000改变成1000。那这个意思代表是说，我现在每个音本来是3倍的时间长的，现在只剩下
1倍时间长，所以大家可以感受到，等一下我的小星星的速度应该就是3倍快。好，我们来编译并且这个烧录这个程式到板子上。好，我们烧录成功了。我们来看看是不是这次的小星星就变3倍快了呢？停2秒。对，好，这个部分呢，好，这个部分大家就会发现，现在这个被我们改变为这个节奏变成3倍快的小星星的速度，就比刚才的1倍速的时候明显快了非常多。那接下来在进阶操作的第3个部分呢，是要来跟大家说明的，就是刚才不晓得大家有没有在这个117行的部分有发现，我们刚才有说明，就是我们在每个音跟音之间多了30% 的一个延迟。那如果没有这30% 的延迟的话，你的音乐会听起来会变成什么样子呢？我们就很容易产生所谓的掉音的现象。那我们先把它改回1倍速，没有延迟的状况，并且同时把这个 duration 改回刚才的3000正常的速度。我们再来编译，然后并且烧录程式到板子上。好的，烧录成功了。那我们再来按下 Reset 键，看看它的操作的状况会是什么样子。大家有没有发现，它只有第一声的这个音出来之后，其他后面的音都被吃掉了。那一样的，我们再来，如果是多了10% 的延迟呢，我们烧录看看，看看会是什么样子的结果。好，烧录成功。我们来看这次的执行结果。大家有没有听到一些不一样的部分？好，由于这次的那个延迟时间变短了，所以其实呢，大家会听到这个音呢，就音跟音之间就比较绵密，这样子比较不容易区分得出来。所以当你发现延迟时间不够的时候，就会有这样的效益。好，以上就是我们的进阶操作的部分。